姐妹淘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男女有事吗？我是马克，我是玛丽。今天呢，玛丽告诉我说，我只要开场就好。她说整个问题，我不用回答任何一个字，为什么啊？这个她也不匿名，我就是 John。OK。嗨，马克、玛丽，你们节目我已经看30多集了，我们总共有几集啊？我们有50集，你还有20集要补。好，非常喜欢马克的角色。马克很真实的说出男生对那种性的坦荡荡，还有很贱的想法，所以我想来问问马克、玛丽我的爱情问题。好，我跟我女友交往2年半的时候啊，她是我第一任女友啦，我们相处得很好，没什么问题。唯一的问题就是，当初追女友的时候，其实她是我练习约会的其中一个对象，并不是我当初最希望成为女友的那一个之一。但是练习的过程当中，练了练就顺势成为男女朋友了。2年半过了，磨合过了，女友渐渐变成自己喜欢的样子。女友跟我相当契合，我抱着骑驴找马的心态，就觉得好像越来越棒啊，没什么理由分手嘛。但我又觉得心中有点遗憾，我没有办法将心中的女神留在身边。那我跟女友交往期间呢，我曾经遇到一见钟情的对象，更准确的说法是，我对她的胸部一见钟情。奶奶，那是我没有体验过的大胸部，一罩杯，一有 A B C D。其实，在那个年代，一还好。现在年轻孩子，我不得了。他们吃了多少炸鸡呀？长这么大，荷尔蒙旺盛。我对长得漂亮的大胸部女生真的没有抵抗力。这段时间刚好是我跟女友吵架最多、最想分手的时候，我偷偷的跟对方发展到3垒。哎呦，我们彼此喜欢对方哦。这不行吧？可是我还是把这个对象跟我现任女友互相比较，比较两个人个性、身材、肤质，他也比了，共同兴趣等等等。我就算把那个人的大胸部列入评分标准，还是评的难分难舍。哇，太难了。表示你的女友真的很优秀啊，她加了一个你那么重视的 A B C D 一下去了，还是难分难舍哦。某个夜晚，我跟这个大内内要发展到本垒的时候，大内内说，我不接受玩玩的感情，我只要男朋友。这边要做后置吗？这边胸部要放在桌上，我只要男朋友。这个时候我天人交战了，我真的要为了大胸部跟交往多年的可爱女友分手吗？我想了10分钟，跟对方坦诚，我有女友。哎呦。后来呢，对方也交了男朋友，所以我们就再也没有联络了。目前跟女友交往4年半，我们相处的比以前更好、更甜蜜，但心里就觉得，哦，那个一见钟情、那个对象、那个发展的关系的遗憾，还是在我的脑海里。而我随时让自己保持魅力，我想要认识更多女孩，可是认识了很多，都始终觉得不会比自己女友更漂亮了。想请问，如果是马克的话？我们回到刚刚的夜晚，即将发展到本垒的晚上，你会选择哪一边呢？他当然会上啊，他必上无疑，绝对上，他应该心里嘲笑你，怎么会没有吃？球来就打，是不是？他碍于现在就是有点帮他上一些身份哦，就是人夫。不是，我现在好奇就是你要我在这一集里面，你不是只说我只要讲一个字就好吗？对啊，我可以帮他回答，他根本不用回答，他一定会上结案，因为他的问题是这样子而已啊。他的问题只是这样，他的问题只是想请问，如果是马克的话，在即将发展在本垒的晚上会选择哪一边？对啊，他只有一个问号吧，只有个问号啊，就是会不会跟那个大胸部的美女发生关系呢？做啊。这炫问嘛，好好珍惜你女友吧，她分数那么高，那么可爱，也不要让她看到这一集，她一定知道那个是你。是吗？不会知道。女人的第六感，叫壮的人这么多。Bask。但是要讲说，你在有女友状态下，还是跟别人发展到这样的关系，这基本上其实，对很多人来说，这是不能接受，对啊，这是不能接受，因为你已经在伤害你的女朋友，所以如果你。这个女朋友真的是这么好，然后如果你真心对待她的话，其实基本上你不会想要这样伤害她，对啊。有一个这边有一个最主要的问题，就是你现在对这个女朋友，虽然她好像符合你们交往的条件跟要求，可是其实你对她不是很真心的，就
你很容易被牵走。这是为什么遗憾症候群啊？是不是有个群众是这个样子？是这个样子，而且这个你从一开始就已经说了，他一开始就不是你的第一选择。嗯，你一开始就把他定位在他是一个备胎的位置。嗯，所以就算他未来变得再怎么好，你心里面都会觉得。可是你又不知道当初那个第一名会变成怎么样。对啊，可是人就是会这样嘛，就是在没有得到的是最美好的，因为当就是一切变成现实的时候，你才会知道那个不 OK。所以也是为什么有这么多的小三、小四、小五。然后是正宫真的很糟很不好吗？没有啊，你看很多案例那个对，都只是为了新鲜感，然后新鲜感以后就觉得哦这个偷不如偷不着的那种感觉。嗯、那我希望如果你有意识到的话，然后你如果未来你想要成长为一个更优秀的人的话，的你必须要意识到你的不满足的这一点，然后好好的珍惜你所拥有的。嗯，但我想这些。你会好好就是坐下来，然后做评比，然后最后选出一个，对，你在最后一关你还是刹车了，我觉得你应该是有一些什么，一些自我控制跟理智的能力吧。我相信你会往，我希望你会往更好的人，我是觉得有点危险啦。有一天遇到一个比较疯狂的大胸部，他就完蛋了。哦，你说疯狂大胸部，他说我不要任何的名分，我现在就是要这一碗，来吧，来吧的那时候，大概这样他就会沦陷，是不是？这样我只能祝福你啦。就是你想一想，你有想过你的人生就是你的可爱女友在完全消失不见的感觉吗？嗯。如果那个会让你感到一些恐慌的话，那你就真的要好好珍惜他。胸部真的还好，男女有事吗？我们下周再见。